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晚上给大家分享一款非常好用的插件。这一款插件是Blender自带的，所以它是免费的，直接开启就可以了。这里做了一个笔记，有简单的说明一下。在这款插件用的最多的就是可以将一个多边形，然后通过这个一个插件，然后让它变成一个圆。下面这里的话是还有很多其他的功能，这些是针对官方的一个说明进行了一个翻译，供大家可以学习参考。我们回到 Blender， 就是演示几个最常用的功能。这里准备了几个模型，在使用之前必须要先启动它。我们进入偏好设置，然后在搜索这里输入 loop， 输入 loop 之后就可以看到这个插件。这里可以看到我这边已经勾选了，就是已经启用了。启用之后关闭，关闭之后就可以进行一个使用。刚刚演示的是一个圆环的一个作用。首先，这个插件必须要进入到编辑模式。进入到编辑模式，我们点击这个边线，我们可以选中这个这一圈的一个边线。选中了之后，单击鼠标右键，上面有一个 loop 工具，然后这个地方点击这个圆环。点击圆环之后，这里可以保持默认，我们就会发现刚刚这一个多边形就变成了一个圆圈，这里面的点越多，边线越多，它就越圆。然后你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移动，按快捷键击，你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移动编辑。很多时候我们使用刀片工具把它切割完之后，我们就会使用这个工具让它变成一个圆。这是第一种用法，也是最常用的。第二种就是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工具做一个桥接的一个动作。桥接的话，它有两种作用，一种就是连接起来，比如说从选中一个面，从这个面到这个面，就是做一个桥一样，让它自动的连接起来。也是单击右键，然后点击 loop， 这里点第一个桥接，我们就会发现这两个就已经合在一起了。桥接还有一个作用就是可以打孔，打孔就是我选中这一个面，然后再选中底下这个面，这现在是一个实体的，然后我们再单击右键点击桥接，我们就会发现这里就给你做了一个方孔出来。如果你不使用这个桥接的话，你就要使用布偶修改器，那样就会很麻烦。然后这边这个也是一样的，我们选中这边一个面，然后再选中这边一个面，单击右键桥接，然后这边一个孔就出来了。我们回到物体模式，我们再演示第三种使用方法。这里是一个圆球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进入编辑模式。进入编辑模式之后，我们选中一些平面，选中一些平面之后，我们单击右键，这里有一个平画，我们会发现我们选中的这些面就会自动变成一个平面。这种在我们做一些山的一些场景或者的时候，可能可以用上它。就是我要把这些圆，然后变成一些曲面，变成一个非常平的平面的时候，就可以使用这一个命令。所以说这一个插件是非常实用的一个插件。其他的话，你可以自己选中一些面进行一个测试。当然，你在这边有一个解释，这里有差值、力量，就是下面这里有很多的一个解说，可以试一下。但是最常用的就是这几个会比较常用一点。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